印光大师讲，一分沉静得一分力。常识熏修里头要没有真诚，还是得不到。啊，如果说得到呢，充其量只能够说记问之学，你记得很多。啊，你很熟。你没有误入啊。为什么没有误入呢？你没有沉浸。什么叫沉浸？一心。啊，曾国藩先生在读书笔记里给沉下了个定义，好，下得好。什么叫尘呢？一念不生是为尘。你打个妄念呢，把尘就破掉了。啊，你看《了凡四训》，云谷大师给了凡先生讲开示的时候说，他举个例子，画符。道士画符，那个符很灵，靠什么呢？尘。啊，他这个符一笔点下去叫混沌开机，啊，很快一道符画成功，心里没有起个念头，这符就灵。如果起个念头呢，就不灵。画符如是，念咒也如是。啊，你念大悲咒，从头到尾，这一个咒念下来，里面没有一个杂念，这咒里。啊，所以他对着一杯水念一遍大悲咒，这水能治病。我以前看到的，啊，我的周师母周邦道的夫人，啊，她常常啊布施大悲水呀、啊，给人治病，啊，很有效果。什么原因呢？嗔。啊，那别人念的大悲水为什么不灵呢？里面掺着杂念，打了个妄想，不灵。从这个地方我们就晓得，无论是所以古人讲啊，诵经不如念咒，为什么？经太长，一部经诵下来。没有一个杂念，太难了。诵经不如念咒啊，咒短了。然后告诉我们了，念咒不如念佛了，佛号更短了。啊，阿弥陀佛四个字里面怎么会加有杂念？啊，可是一句佛号呢，哎，好像见不到效，十句就见效。啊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十句里头没有给他念，这就管用，就见效，百句的效果就更殊胜了。啊，千句的效果就不可思议了，一千声佛号里头没有给他念。啊，一万声佛号里头没有一个杂念，就跟念佛三昧相应了。
这个道理不难懂啊，其实道理很深啊。我们要想用功，这个地方讲止观，就是讲用功的方法啊。用念佛有止有观，佛号念得清清楚楚、明明白白是观，没有一个妄念加进去，那是止。妄念止住了，可是功夫要在什么地方训练？要在日常生活当中啊，生活里面你要是放不下，太难了。凡是功夫不得力，你立刻可以想到对方的妄念太多，所以他功夫不得力啊。功夫得力的时候，他心清净，没有妄念，没有妄念，在日常生活当中什么都好啊，工作上也什么都好啊。你看现在有人学弟子规，把弟子规放在公司里面，那公司不管了啊，营运还能照常，比以前管的时候还要好。什么原因？人人都学弟子规，人人都是好人，好人做的事情全是好事，就这么个道理啊。审心审事啊，员工遇到事情自己可以做主啊，自己可以做，不需要问老板了。那为什么呢？符合弟子规就是符合老板的意思，违背弟子规就是违背老板的意思。你说这个多好啊，多省事啊，老板不操心，老板把这杂事情全丢下了，智慧现前啊。这个公司里面从上到下所有员工智慧都开了，这还得了啊。